1945年8月，在美军向日本投下2枚原子弹后，日本并没有马上选择投降，于是美军决定向日本投下第3枚原子弹。得知消息后的昭和男二准备靠着这艘先进潜艇阻止天宁岛上装载有原子弹的 B-29轰炸机起飞，可就在他们去往天宁岛的途中，刚好遭到美军驱逐舰的攻击，炸弹震得他们瞬间慌了神。慌忙之中，艇长立刻让发动机熄火，潜艇保持静默状态。没想到迎来的是更多深水炸弹的轰炸，炸弹将主艇后方的神秘小艇震得左摇右摆。与此同时，海面上的美军突然收到指挥部的命令，让他们必须将潜艇上的秘密武器弄到手，而且还要活捉这艘潜艇。深知这潜艇可怕之处的舰长也只能迫于无奈的答应。没过多久，艇长发现美军深水炸弹投放的频率越来越低，于是立刻让潜艇开足马力，快速驶离轰炸区。经过数小时的潜航，最终在下午6点20分到达了天宁岛附近海。而此时岛上的美军 B-29轰炸机已经开始装载第3枚原子弹，留给昭和男二的时间已经不多了。为了躲避海岛附近数十艘驱逐舰，艇长决定将潜艇快速下潜到海底，然后贴底前行，尽可能的潜航到机场跑道附近海。不过很快就被美军驱逐舰发现了，这次指挥部让他们使用新型深水炸弹将潜艇逼停。话音刚落，上百枚刺猬弹朝潜艇飞去。爆炸产生的冲击波将潜艇内的人员震得人仰马翻，艇内多处水管开始爆裂，巨大的晃动将他们晃得东倒西歪，艇员们更是哀嚎一片，吓得他们只想回家找妈妈。经过短暂的轰炸后，正当他们准备询问潜艇受损情况时，突然艇长身后传来一阵甜美的声音，原来是有着超能力的短发美女，她终于从晕厥中醒过来。艇长顿时又看到了希望，昭和男二一洗脑，美女哪里受得了，立刻回到小潜艇内准备战斗。接着小潜艇开始快速脱离主艇，与此同时驱逐舰再次投下一波深水炸弹。不过在美女的超人力下，他们瞬间就可以看清炸弹落下的方位，从而快速地躲开了爆炸的袭击。同时海底失常警图也再次恢复，他们这才知道自己所面对的是整个美军太平洋舰队。而这时离轰炸机起飞只有25分钟了，有了美女帮助的艇长这时丝毫不慌，马上准备对驱逐舰发起攻击。接着通过先进仪器瞄准驱逐舰后，立刻发射了2枚鱼雷，同时小艇内的美女用意念控制着鱼雷的进攻方向，很快鱼雷就击中了驱逐舰的发动机，只不过他们并没有给鱼雷装引线，瞬间驱逐舰骤停，而后面的多艘驱逐舰没来得及调整航向，都被直接撞上。经过连续几次的袭击，海面上众多驱逐舰都发出了求救信号，这时指挥部才下达对潜艇击沉的命令，于是所有没有受损的驱逐舰火力全开。几十枚鱼雷向着潜艇冲去，得知鱼雷来袭的艇长立刻让潜艇调转航向，刚好这时数十枚鱼雷与潜艇擦边而过，但是其中1枚撞上了海床，爆炸瞬间将潜艇震飞，艇内发生剧烈晃动后，潜艇重重地砸向海底，一时间无法启动。与此同时，在不远处早有2艘美军潜艇已经等候他们多时，这意味着他们马上就要被击沉了。经过艇员们的快速检修，终于找到了问题之处，原来海水进入电池室导致电路系统发生短路，必须有一个人进入电池室内重新接上新的电路。不过人一旦进入后，可能再也无法出来。情急之下，这名轮机长决定自己进入电池室，换好装备后快速打开了电池室的钢门。而这时美军潜艇已经打开鱼雷发射管，关键时刻，轮机长很快就找到问题之处，但吸入大量毒气的他已经开始意识模糊，最后还是颤颤巍巍地换好电力。瞬间潜艇恢复了电力，而轮机长却早已饮恨西北。艇长来不及悲伤，立刻下令潜艇快速启动。就当他们刚刚开始上浮，美军潜艇立刻就发射了鱼雷。这时的艇长只能让小艇上仅剩的2枚鱼雷做好发射准备。就当鱼雷要靠近他们时，潜艇紧急下潜，所有鱼雷都完美躲避。小艇立刻发射了2枚鱼雷。同时在这名美女的协助下，鱼雷很快就击中了美军潜艇。驱逐舰上的美军人员还以为是他们的潜艇击中了日军潜艇，殊不知日军潜艇正朝着他们的机场驶去。此时他们的鱼雷已经全部用完，艇长准备浮出水面后，用艇上的大炮击毁轰炸机，在众多驱逐舰面前选择上浮。潜艇肯定是有去无回，为了不让有着超人力的美女白白牺牲，艇长便让小艇脱离他们，但小艇内的小伙死活都不愿意，最终还是艇长这边主动断开了与小艇的连接。这时装载着原子弹的 B-29轰炸机已经准备起飞，而潜艇也快到达目的地。就在千钧一发之际，潜艇从驱逐舰附近冲了出来，这让驱逐舰上的美军直接看傻一眼。随后艇上大炮瞄准轰炸机，艇长一声令下，2枚炮弹快速飞了出去。
很快轰炸机就在空中解体，而准备轰炸东京的原子弹随着飞机的解体掉入海里。轰炸完事后，美军驱逐舰上的人员这才反应过来，立刻通知所有舰船瞄准潜艇。就在潜艇要下潜时，所有驱逐舰开始猛烈的炮轰。而水下的小艇趁他们轰炸潜艇时，偷偷从他们的反方向快速驶离了天宁岛。几天后，日本在1945年8月15日正午，最终还是宣布接受波茨坦公告，无条件脱险。故事就此结束。